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重感冒之后久咳、鼻涕倒流，还有一个就是胃食道逆流，看我们怎么用我们的小手把这一些问题给处理好。好，来，现在我们针对着咳嗽的部分哦，一般我们受风寒的时候呢，它在脖子这边进去的机会是最高的。那他现在因为一段时间都没有好哦，这小心的避开颈动脉，气管在这边。好，那我们只要些许的力量去揉上，去触碰它。好，如果你会痒会咳，好，引子就咳没关系。这边很敏感，对吗？对。哦，好，那它这个部分就会针对我们今天就会针对这个部分，来，整条气管都要找哈。气管可以在这一条是气管哈，大家看一下哈，这边是一条气管。那我们针对这条气管，顺着它稍微深入一点，好，小心您的指甲。哦，好，来，它只要一咳嗽过后，这个敏感的部位就会解除哈。或者是减轻，来这边，好，它这个算在我们气管的比较下段的地方，这边哈，好，来，没关系，你放心的咳，好，来咳完，现在是不是比较没有那么敏感了？是吗？哈，好 ，OK。那我们现在就会来哦，好，现在还有敏感吗？不会了是吗？比较少的哈，好，来，我们再换一个位置。咳嗽一定会产生痰哈，这是人体的自我保护。哦，咳嗽一定会产生痰哦，正常人咳也会产生痰哈。好，来。那现在这个位置是比较正中间，这个我们两个锁骨的点在这里哈。好，来，那我们针对着这个正中间，好，小心您的指甲哈，不要伤害到它的皮肤。来，这边会咳是吗？哦，好，来这个角落会咳哈。好，来。好，会痒的地方就咳没有关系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换左边的哈。哦，它这个都是算比较深层一点。哦，这个位置是最严重的哈，左边下方的这个位置，不需要太用力哈，不要太用力，注意您的小手。好，来，还有那么痒吗？比较好了。又比较好了，对吗？好，来，这个气管在这边哈，这个气管在这边，我们都轻轻的哈，这个气管是可以承受轻的力量哈，不可以太用力哦哈。来，我们慢慢深入，慢慢深入。好，我们发觉哈，这上段比较没有问题，它几乎这一些风寒都卡在我们的下段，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尽量的往深入的方向去找。好，来，小心哈，这个气管在这边，这个颈动脉大概在这个位置啊。如果没把握的时候，我们的手指可以去压一下，找到它颈动脉的位置，哦，它大概在这边是最明显的，所以距离我们的食道大概有这么长，这个距离大概2公分吧。好，大家小心，尽量不要去碰触颈动脉哈，一般比较会有剥离的风险。好，这边比较严重一点。好像现在这个现象哈，因为要很深入，所以不建议徒手啦。
免得我们指甲把这个皮肤弄伤了哈。好，来，哦，大概这个位置哦。好，来，宁可，不用客气哈。好，还有那么敏感吗？没有，可是哦，嘿，都是有痰一直往里面吞的感觉。没关系，现在我们先把这个很过敏的这个风寒，把它先去除掉。去除掉之后，人不咳，不咳就自然而然就没有痰。痰的产生有2种，因为第一个咳嗽人会产生痰，第二个产生痰之后人在咳嗽。哦，所以你现在这个现象是先咳，所以要先把咳处理好。好，来。要很小心哦，不要太用力，但是要摸到敏感处。好，我们就绕着这个气管的周围，这边不会了哈。好，气管在这，好，我们很清楚气管在这，好，我们就在它的周围，这边也不会了，对吗？哦，还会。好，来，这样子还会有过敏的、很敏感的感觉吗？不会，不会了哈。好，咳一次，它就会把这一些寒气风寒给咳出来。好，来，那这边呢？现在我们摸的是气管正下方的位置的表面，正前方。不会对吗？这个感觉要怎么讲呢？怪怪。想要咳又咳不出来呢。哦，好，想要咳不出来好，来，没关系，这就表示我们风寒不严重这个位置没关系，我们给它一下子的按摩。那回去怎么保养呢？直接就在这个气管这边、脖子这边直接看是热水冲啊，或者是说我们用发热灯去照它。这些风寒它还是相对的怕热风寒还是相对的怕热。好，来，那种不舒服的感觉还在吗？还有那么激烈吗？不会，不会了，对吗？好，感觉越来越好了。哦，好，感觉越来越好了好，久咳的朋友也可以这么做小心颈动脉就好，小心颈动脉就好。好，来。这个有可能卡住，就跟着你生活一辈子你要想办法跟它和平共处。但是我们可以借由这样子的按摩的方式，去把它这个风寒给按散压开。来，麻烦你看一下，你这样子有没有感觉轻松很多？有啊，喉咙开了是吗？对，没有错。现在说话也比较简单了，比较轻松了，对吗？对，好 ，OK。那我们刚才还有一个就是鼻水倒流了。其实鼻水倒流它本身我们在猜，因为它是经过了这一次的风寒之后，也就是说我们俗称的感冒之后才产生的。那它这个2个应该是一个共同的一个因素。背后好 ，OK， 没关系。那现在再来一点，就是胃食道逆流。我们人体的肋骨的地方，这边有一个8字形。那刚才我们来触诊一下它是不是会有疼痛的感觉？这边痛吗？痛。来，我们只是手轻轻的压它，它就很痛。来，痛吗？这边超痛是吗？好，来，我们很清楚这个是不对的迹象，这个是不对的迹象。我们现在找这边的骨架这边，
它这里非常的疼痛。对，那表示呢，我们的胃神经受到了阻碍，所以它现在会有胀气啊、胃食道逆流啊这一些迹象，算是合理的。好，那我们这个现象就非常有可能是波粒现象哦。这个现象非常有可能波粒现象。好，来这边很痛，麻烦请你记住现在的疼痛感的指数，好吗？好，然后我们再看另外一边，这边不会对吗？好，这边这里也会，这边也会对吗？可是这个两个位置有点落差，这边比较痛，对吗？所以它不平行，大概在这个位置。好，那这个可能跟波粒现象有关系，也就是说我们胃大概在这个位置，那可能它影响到我们胃的运作，那导致它的消化产生不是那么的优良，所以它会胃食道逆流啊什么之类的东西，甚至有人胃痛、胃胀气、胃食道逆流，这一些都跟这里有关系。OK， 好，那我们现在这里可能是在我们波粒现象里面，这个是一个出口。OK， 好，来，痛吗？痛。好，我们现在揉它的位置就是锁骨，我们人体的锁骨这边很痛，对吗？好 ，OK。是很大力哈？没有，我没有很大力哈。正常的人绝对可以顶得住这样子的力道，正常的人绝对可以顶得住这样子的力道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看波粒现象里面的反应区，我们上课的时候说过，它有1个以上，那我们现在已经可能找到2个了，1个、2个，还有胃的食道逆流是一个出口，也就是一个症状。好啊，那波粒在哪里？我们的乌云区在哪里？那现在因为乌云区没有一个固定的地方，我用我的经验跟大家分享。好，我们待会要按揉检查的部位，在这里先跟大家说明。这边人体的这个位置，压揉，这边一样。这边侧面压揉，好 ，OK。再来，我们人体锁骨的这个位置，压揉，推。再来，下巴骨的正下方。这个位置一样压揉推，下巴骨的外侧方这边一样压揉，内侧方一样压揉。好，先跟大家报告这边就这3个位置的骨头，我们针对这个位置做检查跟排除。对，会特别痛吗？这个地方就会特别痛，是吗？想要像，好 ，OK。很痛，对吗？这个会痛的地方，其实我们不是很用力说过乌云聚集的地方，它会很痛，但是它没有症状。好。很痛，对吗？有一个点，有一个点很痛好，大家很难想象这个跟胃食道逆流有关系波粒现象里面不用记位置好，来我们看一下位置好，我们就这只下巴骨正下方跟侧面2个位置好吧？来看一下这边侧面很痛，对吗？好，这边很痛。好，我们就不用急着揉开啦，慢慢来因为我们不是很用力。那可是患者呢，他真的很痛，因为这里聚集了乌云乌云。来，还那么痛吗？点一样是吗？但是周遭比较散了，对不对？周遭。好，来，没关系。
那就表示它还没散。对，这个点。这个点很痛，对吗？嗯。好。这个地方很痛。这个地方很痛哈。好，我们不用用力哦，慢慢来，还也要有一点时间给他。那我们可以换个位置哈，待会再回来。不要一次揉得太开，因为有的时候患者受不了。好，那我们也可以哈，好像他这个做完之后还没做完，那我们先让患者休息一下，顺便去确诊一下刚才疼痛的地方有没有减缓。如果很明显的它有减缓的迹象，那表示这个讯号是透过这样子的方式去影响到我们的胃脏。好，来，这锁骨还有那么痛吗？不会。不会痛了是吗？不会像刚这个地方不会痛。还会有一点点刺激，但是整个面积都好很多。好 ，OK， 所以剩下一个点，对吗？好，来我们看这边，好，刚才在比较下缘的地方，那现在这边还很痛吗？还好，还可以。还可以，对吗？哦，这个点痛。哦，这个点还很痛是吗？来，这个位置还有那么痛吗？有，这个地方痛。痛。点。又觉得没有。好了是吗？没有那么痛了，对吗？对。好，那这个地方的乌云散掉了哈，这个地方的乌云散掉了哈。这个怎么保养呢？这个回去的时候还是要在这边加热，好吗？不用用力哈。我们手指其实不太用很大的力量，因为手指本身也不是很强壮的一个器官，一个部位，所以手指也不太需要用太大的力量。只是我们因为借由这个角度的关系，比较能够针对它乌云的地方做处理。好，来，好，这个痛还在吗？这边不会。比较散了，对吗？好 ，OK， 那我们很明显哈，乌云散掉了哈。对，乌云散掉了哈。这个很难解释是发炎啦，因为如果是发炎的话，我们越揉会越发炎啦。可是这个乌云只要一散掉，你看它就不痛了，这疼痛感马上改观哈。你看，它不觉得痛了，对吗？好，来我们看看这边。这样子是算比较激烈一点的，痛吗？有痛的感觉吗？不会。不会的哈。好，来，我们看看锁骨。好，有明显的缓和吗？有。有哈。好，来，这整只锁骨哈，来到这边，好。这个点，对，这个点。还是会痛是吗？非常激烈吗？不会，已经跟之前不大一样了。好，那原则上像这种现象呢，残余1/3，1/2到1/3的残余，好，如果是这样子，那表示我们找对位置。所以现在是下巴骨的乌云在这里造成了反应区，然后来到这边再产生一个反应区。好，我们来看看哦。不痛了是吗？不痛了。对，不痛了哈。好，这很明显哈。好，那现在换左边，还是很痛，对吗？好，大概在这个位置。这边的痛跟这边不一样。没关系。找到了。我知道。好，有的时候我们的乌云并不是反应的很明显，那怎么办呢？我们可能要多几下，但是绝对不能够用太坚硬的部位，你要用比较多肉的地方这个软垫子。那我们今天要懂得怎么4两拨千斤呢？好，来，很痛对吗？好，我们乌云区应该是在这
这里的乌云没有解除。很痛是吗？哦，像这样子不会。这样子比较舒缓的，对吗？哦，好，那我们的乌云慢慢在散了哈，它已经没有那么激烈。好，来，你可以放轻松睡，所以没有那么痛了，对吗？好 ，OK， 好，来，我们再看看，来，这个疼痛还在吗？也好很多了。好很多，剩下1/3左右是合理的，好，这好很多，大概1/3吗？差不多是吗？好 ，OK。那我们现在再来看看肋骨这边，来，这里痛哦。好，这里的疼痛有多少？已经跟之前比，大概剩下1/3。1/3左右。不，1/2。1/2左右是吗？好，那这边呢就还好，对吗？就不会痛了，嘿。好，那这一块还在这里很痛，对吧？好 ，OK。好，再走来。这里还很痛，对吗？哦，在我们这边下巴骨这边哈，这个在做的时候小心滑手哈，小心指甲。来，你可以放轻松一点，很痛，我不要那么用力。OK。没有第一次那么痛了。没有刚才那么痛了，对吗？好。那这个乌云刚才是因为我们没有处理好，缓下来了，对吗？越来越不痛了。越来越不痛了哈。好。没有之前痛了。没有之前痛了哈。好，那现在就乌云慢慢在散去哈。来，这个点你看看痛吗？有比较不痛吗？